哎呀，大风起，细云飞扬，哎，俺的梦是棒啊，咿呀嘿呀，一不小心又来白呀，一不小心又白摊喂。今天早上起得早啊，咿呀喂呀，一不小心来到夜市走啊，咿呀喂呀。今日来到夜市走，哦不对，今日来到早市走，是一个理发都没有，一不小心又炸锅了。哦哟，没得事，走，反正都压到了，没事。哎，好。今日来到早市走啊，你看这布的质量好不好？轮子在这上面车了一圈都没坏，干干净净，巴巴适适。所以说我们家的地毯布质量特别的好。这啊，一唱啊，嫩，今日来到早市走啊，咿呀喂呀。今日来到早市走，是一个理发也没有，一不小心又要炸锅了。你们那边真好，都不冷，你咋知道不冷呢？啊，给你看一下冷不冷？能看到嘴巴冒烟不？你怎么知道不冷？你咋知道不冷呢？苦藤老树昏呀，小桥流水人家。哎，早啊，领导早，领导早啊，跟着领导走，是一个理发都没有，要跟着感觉走，想咋地就咋地。喝口水啊，苦藤老树昏呀，小桥流水人家，古道西风瘦马，夕阳西下，断肠人在天涯。枯藤老树昏呀，小桥它要流水人家。